大家知道红宝石巧克力吗？这是继黑巧克力、牛奶巧克力和白巧克力之后，世界上第四种全新品种的巧克力。这种粉红色的梦幻巧克力是用纯天然的红宝石可可豆做的，颜色浪漫，口感绵密，一推出就大受欢迎。现在哈根达斯 Häagen-Dazs 准备推出一系列红宝石巧克力新品。2020年情人节，让这些少女心十足的甜品陪伴你。Tilda， 这次哈根达斯推出的红宝石巧克力限量商品品种多样，有圣代、雪糕等等，不仅能在门店中吃到，在超商中也能买到。红宝石巧克力开心果甜奶油脆三层，396克，红宝石巧克力开心果奶油冰淇淋相辅相成。口味多样，价格为 5.49 美元，约台币165元。红宝石巧克力雪糕奶油冰淇淋外包裹着红宝石巧克力涂层。一盒有三根雪糕，价格为 4.49 美元，约台币135元。哈根达斯的品牌经理 Rachel Javen 表示，他们会给顾客提供最好的产品。红宝石巧克力口感清新，细腻柔顺，口味带有浆果的酸甜味，还有巧克力的醇厚。哈根达斯将红宝石巧克力的口感、外观与哈根达斯冰淇淋搭配起来，给顾客提供多种方式来体验这一非凡的创新。现在哈根达斯的红宝石巧克力系列新品已经在美国上架，美销售到9月。红宝石巧克力开心果甜奶油脆三层和红宝石巧克力雪糕能在超商买到。哈根达斯的门店中有红宝石巧克力圣代蘸酱巧克力棒和甜筒。甜点控们一定要吃吃看啊 ,Tilda。